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运营老鸟的频道。上期影片讲到了游戏运营的4项核心技能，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？它们有一个最重要的前提，那就是游戏要先上线。大多数游戏在封闭测试的阶段是不会去搞什么活动策划和调优的，因为只有游戏正式上线，并且拥有了一定的收入规模之后，各种运营技巧才会立竿见影，否则就是无源之水。那么今天这期影片，我就会介绍游戏从立项到上线的全部流程，帮助大家补全知识盲点。有意从事游戏行业的朋友们，如果能看完这部影片，相信一定有助于你们实现自己的梦想。首先，这里的立项指的是游戏发行方的立项，而不是游戏研发方。研发往往会预先开发游戏的早期版本，以吸引发行的合作。发行在有意代理游戏时，会派出商务进行对接洽谈，双方签订合作协议之后，发行才算完成立项。这时候距离游戏的正式上线还有很久，但是随后运营的介入就必不可少了。很多玩过游戏的朋友们都知道，中国大陆是有游戏版号的，获得广电总局的批准函，是合法发行游戏的唯一途径。为了确保游戏能按照预定计划上线，必须尽早进行版号材料的提审和跟进，版号的审批往往要耗费几个月的时间，所以这也是立项后的重中之重。与此同时，各类文案的准备也就同步开始了。作为运营新人，大家最不愿意做的事情可能就是撰写文案了。我个人其实也经历过一段这样的时间，如果你自己是理工科毕业的学生，对于每天都在语言表达的问题上纠结，也会失去耐心。但是工作久了，我却发现这段时间的沉淀是非常有必要的。因为大体熟悉了运营工作之后，就到了大家逐渐形成自己知识体系的关键时刻，这时候去做一些细致的工作是非常有助于整理思路的。话题再转回来，文案相关的内容会贯穿游戏上线的全部流程，但是最重要的就是下面几项了。第一是产品介绍和开发计划书，产品介绍是要对玩家公布的，开发计划书则是为了获知后续版本的开发方向，从而为正式上线打好内容基础。第二是游戏的基本信息，其中包括了游戏名称、副标题、关键词等等。看似非常简单，但这很可能要耗费不少时间。游戏行业的竞争激烈程度是难以想象的，玩家有着相当自由的选择权，所以必须要在标题上就给到足够的吸引力，否则即使内容优秀，也是会被市场忽略的，就是这样残酷。第三则是游戏公告和新闻，在游戏上线流程中，有一些重要的时间节点，像是封闭测试、公开测试、版本更新等等，在这些时间节点之前，都需要输出游戏公告和新闻文档，并同步发送到各大渠道、论坛和游戏网站，这样才能不断吸引用户持续游戏。大家一定要事先注册好微博、贴吧、公众号等社交媒体的相关账号，也不要忘了为新用户建立 QQ、微信等交流群组。当然，这里也需要客服部门的同学们来帮忙，他们起到的是卧底的作用。在这些群组中，他们不仅能及时回复玩家的疑问，更能尽早得知游戏内的各种动态。我上面说的这些呢，作为运营，你都能够很快的独立完成。那接下来就进入到了跨部门协作的内容。互联网越是深入人心，协作的重要程度也就越大。只依靠闭门造车，也无法成为一名优秀的运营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认真听了。我刚刚才讲过，在上线流程的重要时间节点之前，都要输出游戏公告，而公告的作用是在于留住玩家。那么，如何去吸引新玩家加入呢？这就要依靠市场部的宣发了。宣发的节奏也是和这些时间节点相对应的。我们先要用精炼的短视频和新闻，快速抓住玩家的眼球，随后紧跟游戏内容的解构，比如活动攻略、新版本介绍等等，而这些素材的文案也都是需要运营来敲定的。由此可见，运营在游戏团队中是不可取代的绝对核心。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不错，那就快来订阅我的频道吧。关于游戏运营的道与术，我都会结合自己的经历，毫无保留地传授给大家。除了市场部之外，支撑部也是游戏上线的流程中运营需要通力合作的部门。因为游戏的网站构架以及一些重要的支撑工具都要依靠它们来完成。游戏的官方网站是面对玩家的首要媒介，体现了发行游戏的态度。
而数据后台做的简洁明了，就能节省运营的大量时间。我之前合作过的支撑团队技术实力是很强的，他们可以把公司旗下所有游戏的数据整合到同一个自有平台中。由于第三方数据平台对于各种数据项的定义不同，数据可能存在很大误差，只有自有平台的数据是最准确的。他们还可以把各个渠道的 SDK 整合到自研的聚合平台中，实现游戏打包的快捷化。不过与文案工作和市场宣发不同的是，上面这些开发内容都是需要在游戏测试开始之前完成的，运营需要提前将功能需求提供给支撑部，并且预留好开发排期，就可以等待验收了。随着各种支撑平台的逐步完善，游戏就正式进入到了测试阶段，这时运营的主要对接部门也会变成研发部和测试部。首先来说，对接研发部，无论是我们之前提到的自有平台或者聚合平台，它们都属于2级后台，也就是局限于游戏外部的支撑。对于游戏自身的内容，这些后台是无法处理的，像是我们需要给玩家发放游戏货币或者游戏道具，这就需要研发直接控制的1级后台来处理了。游戏服务器的架设也是这样，运营需要在游戏开始测试之前，提前和研发确认1级后台的账号和操作方法，并且做到熟练使用，为后续处理玩家问题做好准备。另外再多说一点，关于发行海外游戏本地化的问题，我个人有过一次失败的发行经历，总结下来，游戏表现不佳的最大原因就是事先并没有做好本地化的计划。同一个游戏在不同地区的表现是有天壤之别的。举个例子，我们知道美国的超级碗冠军赛每年都能吸引数千万的观众，但在中国甚至都没有正规的橄榄球联赛，观众自然更是屈指可数。所以在决定发行海外游戏之后，运营一定要和研发保持频繁的沟通，还要引导他们依照国内玩家的习惯，逐步完成游戏指引、活动乃至数值的全方位本地化，这样才能为长期运营打开市场。根据我的经验来看，对接研发在游戏上线的流程中是最困难的，只要闯过这一关，距离游戏的成功上线就不远了。这时，游戏已经具备了测试版本、开发计划、支撑平台、游戏社群等等，而接下来的每一步都是在向成熟的骨架中增添血肉。然后再来说对接测试部，在运营的工作中与测试的配合是最为紧密的，而游戏上线前的全面测试就是这最后一道关。这其中包括了登录、充值等游戏内的功能逻辑测试，以及各类1级后台、2级后台的功能测试，最重要的则是渠道接入的 SDK 测试。那这里可能有朋友会问了，为什么每个渠道都要测试？因为目前在中国大陆发行游戏，基本上都会采用渠道联运的方式，用最简单的话来说，发行与渠道的合作其实就是发展下线。在影片开头我就讲过，首先游戏研发和发行要签订合作协议，但是渠道商也会和各大发行方随时保持联系，游戏通过渠道评级之后，双方就可以再次签订合作协议。而游戏正式上线后的收入由研发、发行、渠道3方进行分成。接入渠道 SDK 呢，就会把原本游戏的登录、充值逻辑替换掉，同时游戏收入的结算顺序也发生了变化。这就好比你有了下线，它可以给你带来新用户，如果你让他空着手去推销，那结果肯定是一无所获。渠道 SDK 就相当于他手里的传单，作为上线，我一定要写好传单，同时印刷传单的纸张质量也要好，这样不仅双方都愉快，用户还有更大的可能去接受它，同时我也会源源不断的获得收入。之前就有一次我运营的游戏需要接入新的渠道，但是游戏打包之后却不能支付成功，最后查明的原因是渠道提供了错误的游戏参数。试想一下，如果在这里跳过测试，就会导致线上玩家充值失败，渠道自身也会造成损失，甚至可能危及双方的合作关系。所以必须在完成所有渠道的 SDK 测试之后，才能说游戏上线十拿九稳了。在一家游戏公司中，付出最大、加班最多的往往也是测试人员，我们作为运营，切忌居高临下，一定要记住他们的贡献。一名经验丰富的游戏产品经理，在确定游戏的发行排期时，应该做到预留出一段空余时间，以便各个部门进行查漏补缺和复盘。作为运营新手，大家先暂时不用考虑这些问题，但是如果你有后期转型的想法，
也要尽量多去了解市面上爆款游戏的发行流程，提前培养自己的大局观。因为当我们拥有了相对宽松的时间，就可以激发出更多新的玩法。我之前就参加过游戏公开测试的发布会，当你的业内人脉发展起来，也可以邀请到更多人为你的游戏助威打气。一般来说，游戏上线的完整流程就截止到公开测试之后的第一次版本更新。在游戏开启公开测试之后，主要的操盘工作又回到了运营手中。首先，由于公开测试带来的大量新用户，我们需要扩充之前建立的玩家沟通群组，也会随之面临客服收集到的更多玩家咨询和游戏问题。其次，我们还可以依托游戏官网和微信小程序等媒介，策划一些游戏之外的运营活动。典型的例子有签到、转盘、答题等等。只要活动主题和游戏内容相符，哪怕是为了一点小奖励，玩家也会踊跃参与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，赶快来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吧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游戏运营相关的小知识了。也希望大家可以为影片点赞，并且分享出去，希望我们可以一起进步。那么下期影片再见吧。